feeding 标准设定对话框类别三语言需从套用设定 L 下拉式方块中文繁体台湾 CH 清单项目日文 GA 意大利例文 IT 日文 GA 耳机斯文 Kentucky 马其顿 FYROMMK 蒙古文斯拉夫文古文斯拉夫文 M My 荷兰文 M L D 中国 CHCN 越南文六中文国 CHCN 越南文六中文简体中国 HCN 中文繁体香港特别行政区 CHA文繁体台湾 CAW 中文繁体香港特别行 HHK 乌克兰文 UK 土耳其文 T 文 TA 瑞典文 SV 波兰文 PL 尼泊尔 NE 挪威文巴克摩O 清检查跟语音语音套件含 S 者下载后方法研究就荧幕报读软体 MVDA 配合逐字念文字转语音合成程式 Bilibol 读出2019五季试本编辑区多行将语音定含 TTS 者经由提供下载服务的网载后文到自 Bilibol OK Portable 的 Bilibol 然后按安装后到荧幕下方工作列右方找到向上的小三角形按一下能表示 MV 紫色右旁的二号设定已选取将语音堂 TTS 者经由提供下载服务的网站载后到资料 Bilibol to Bilibol 然后按安装之后到荧幕方工作列右方找到向上的小三角形按一下来显示功能表选 MVDA 紫色再选设定没有选取定向左已选取再选设定再选语音 MVDA 配合逐字念文字转语音合成程式 Bilibol 课文要用箭头向下键已选来移动文字才会已选取顺畅逐字念文稿经由荧幕录影程式 WME 可录书单但是电脑记忆体要四或原组以免字同步此外还有破音字读音错误的问题要可善用功能表选项第二项的读音字库第三项的舒服读音地入手选取定向左再设定再选语 Patient Chevron 按钮开启MV 语音标准设定对话框语音 V
下拉是方块 Microsoft Office。